大家好，下面给大家带来 OPPO R9 拆机换屏的视频。首先我们要准备好螺丝刀，一个是拆后边尾插这个位置的螺丝的理发螺丝刀，还有一个普通的十字花螺丝刀，然后镊子、刀片，我们要准备好这些工具。首先我们拆机之前要把这个卡槽取出来，一定要取出这个卡槽，然后我们将后边两颗螺丝拆掉。等一下，然后用刀片轻轻的将屏幕的一边拆下来，这样这边就开了，然后拆另一边。整个屏幕就拆下来了，然后我们关机。接下来我们拆电池，首先我们将后面的胶贴拆下来，然后电池上面有湿手位，我们把这个湿手位用镊子拆下来，然后取下电池座子，将电池拆下来，这个胶纸，电池的胶纸也给它拆下来。然后我们拆主板，主板上面一共有17颗螺丝，
是学校和我们把所有的桌子保护要拆下来。拆这个屏幕排线座的时候要小心一点，拆这个同轴线要拆掉两根，那珠宝机可以拿起来了，然后把座子扣掉。拆下面的小板，拆的时候我们先将尾叉提起来，同样拆掉同轴线，将排线的桌子给拉起来，小板也拿下来了，然后我们拆后木剑，后木剑上的两个螺丝拆掉，我们先拆下来，拆开机键。如果这个胶纸感觉比较粘的话，可以用风筒加热一下。拆开按键的时候一定不要用力，我拆一亮点，上面有这层黑色的胶纸，直接切断就可以。
先镇定拆下来，镇住气。听筒。这样，这个R9的手机就拆解下来了，现在剩的就是屏幕总成。